大家好，今天我们准备做一个芋头蒸鸡。现在这里有半只鸡，我们把它切成小块。好，现在鸡斩好了，我们给它腌制一下。先放一点姜丝，放一点盐，放小半勺白糖，放点酱油。蚝油，再放一点油，一勺生粉，然后我们给它搅拌一下。以后我们给它腌制20分钟。现在我们这里有削好的半块芋头，我们给它切成小块。给它装到碟子里。好，把它铺均匀，上面再撒点盐，再把刚才腌制的鸡肉倒进去。好，就这样。现在我们放到锅里去蒸熟它。我们给它蒸个25分钟。好，现在我们的鸡就蒸好了，我们现在关火。好，我们打开。哇，好香啊！好，现在我们看一下。哇，美味的鸡蒸芋头就做好了。好，我们现在拿出来啦，我们给它试一下。哇，这芋头一夹就烂了，真的很软烂。好香哦。很好吃。我们再来试一下这个鸡。味道很好。好，喜欢的朋友也试一下吧。今天就到这里了，再见，拜拜。